有30公分，可以看出几位车手默契的配合。 这型展示第3阵中国兵法菱形阵。4车摆出菱形方阵，勇往直前，也预示着咱们画家们永不退缩。 挑战结束以后呢，一起来欣赏4车同步耀窗。耀窗动作是无缝衔接的，4台钢铁巨兽犹如优雅的舞者，在赛道上翩翩起舞。 在影视作品当中可以经常看到。下面一起来欣赏现场版的汽车追逐交叉耀窗。做一些小小的调整，那么其中的2台赛车会急速的驶向赛道最左侧，在右侧的发车区，这组动作是我个人觉得最具欣赏性、挑战性的倒车耀窗。哇！为了展现2位车手的全面性，前车变后车，后车变前车。好了，最后一桩呢也是顺利完成了。当然，我们刚才所看到的阵型。